农历3月22号，今天有成功大学的蔡长君教授到深夜山庄益和圣堂演讲，美化心理，挥洒生命。他做教授20多年，后来退休了，就做点传师了。那他先做点传师，后来退休了。然后设佛堂，让父母能够修行，能够礼拜，然后有一些病症都能够改善了，感恩天恩师德。明天的农历3月23号是天上圣母圣诞，在这正德佛堂附近的民族路有这个宗教的活动，刚刚也有放烟火。农历3月22号，今天有成功大学的蔡长君教授到深夜山庄益和圣堂演讲，美化心理，挥洒生命。他做教授20多年，后来退休了，就做点传师了。那他先做点传师，后来退休了，然后设佛堂，让父母能够修行，能够礼拜，然后有一些病症都能够改善了，感恩天恩师德。明天的农历3月23号是天上圣母圣诞，在这正德佛堂附近的民族路有这个宗教的活动，刚刚也有放烟火。农历3月22号，今天有成功大学的蔡长君教授到深夜山庄益和圣堂演讲，美化心理，挥洒生命。他做教授20多年，后来退休了，就做点传师了。那他先做点传师，后来退休了，然后设佛堂，让父母能够修行，能够礼拜，然后有一些病症都能够改善了，感恩天恩师德。明天的农历3月23号是天上圣母圣诞，在这正德佛堂附近的民族路有这个宗教的活动，刚刚也有放烟火。农历3月22号，今天有成功大学的蔡长君教授到深夜山庄益和圣堂演讲，美化心理，挥洒生命。他做教授20多年，后来退休了，就做点传师了。那他先做点传师，后来退休了，然后设佛堂，让父母能够修行，能够礼拜，然后有一些病症都能够改善了，感恩天恩师德。明天的农历3月23号是天上圣母圣诞，在这正德佛堂附近的民族路有这个宗教的活动，刚刚也有放烟火。农历3月22号，今天有成功大学的蔡长君教授到深夜山庄益和圣堂演讲，美化心理，挥洒生命。他做教授20多年，后来退休了，就做点传师了。那他先做点传师，后来退休了，然后设佛堂，让父母能够修行，能够礼拜，然后
有一些病症都能够改善了，可能天人师德。明天的农历三月二十三号是天上圣母圣诞，在这正德佛堂附近的灵芝路有这个宗教的活动，刚刚也有放烟火。农历三月二十二号，今天有成功大学的蔡长君教授到神岳山庄育儿圣堂演讲，美化心理，挥洒生命。他做教授二十多年，后来退休了就做点传师了。那他先做点传师，后来退休了，然后设佛堂，让父母能够修行，能够礼拜，然后有一些病症都能够改善了。可能天人师德。明天的农历三月二十三号是天上圣母圣诞，在这正德佛堂附近的灵芝路有这个宗教的活动。